我蹲在绿化带后，撸着肥嘟嘟的大橘。江慎之，我喜欢你。男生的声音细细小小，这是我为你做的蛋糕，请你一定要收下。清朗的男音声线十分好听，语气却极其不耐，恶心的玩意，离我远点。接着听到物品被打翻的声音，带着你的蛋糕，滚！我眉头轻抿，站起来。绿化带对面的林中长道上，一个瘦弱的男生正蹲在地上收拾摔碎的蛋糕，前面不远处，一个男生正快步离去。看背影估摸有190，身形优越，一双大长腿十分吸睛。可惜是个混蛋。给大橘喂过猫粮，我正准备走，手机响了。学长，辩论赛的复赛就在这周五，想请学长您压轴。我轻笑一声，我都大4了，出现在新生的辩论赛上确实不合适。上次听你说抽到的对手是计算机系，一辩叫啥名来着？计算机系的一辩叫江慎之，那个无聊的校草评比，他比学长高5票。学长都蝉联3届校草了，他好不识相，您就该去辩论赛上挫挫他的锐气。许佑又是信息管理系新上任的学生会主席，和我相熟，又故意气鼓鼓道，他是以南省理科状元的身份进的计算机系，出赛时辩证的观点刁钻又新奇。大家都说他是理工科最帅最强辩手，这些没见识的，那是没见过学长的风采。江慎之是刚才那个非常嚣张的男生吧？我无奈，激将法用的很好，下次别用了。4辩的位置留给我，我不会轻易发言，让他们加油。多媒体大教室里，几百个座位座无虚席，台上你来我往的辩证正在激烈进行中，都是顶尖学府的学子，这场辩论赛势均力敌，十分精彩。时间一分一秒过得极快，辩论赛慢慢接近尾声。忽然，我方一辩因言语失误，被反方一辩揪到错处，形势瞬间急转直下。一辩是个戴银框眼镜、斯斯文文的男生，出现这么大的失误，脸色霎时变得惨白，豆大的汗一滴一滴往下落。台下响起雷鸣般的掌声，隐约听到不愧是江神，果然是全场最帅最强。我长眉上挑，这个主题巧了不是？自由辩论时间，接近2小时的辩论赛，我第一次拿起话筒发言。正方4辩，叶知秋有个问题想请教反方一辩。台下响起窃窃私语，是叶学长，他又要开始他的死亡提问了。明亮的灯光下，江慎之肤色雪白，一双漆黑无辜的狗狗眼看了过来。他面部轮廓极为立体，剑眉黑浓，鼻梁高挺，却配了一张颜色正好的桃花唇，极高冷疏离，又急又急欲。外貌如此出色，果然有狂妄的资本。所有目光不约而同，全部移到了我身上。我面无波澜，大学4年我从未谈过恋爱，今天见了江学弟，才终于体会了一回心跳加速、一眼万年的感觉。反方一辩江慎之，我对您一见钟情，特别想与你亲吻、约会、谈恋爱。请问反方一辩，您觉得幸福吗？一旦激起千层浪，教室里顿时一片哗然。我静静注视着他，恐同又手拿被爱更幸福论点的反方一辩，他又该如何回答？教室里不复以往安静，喧嚣不止，都在讨论我的豪言壮语，以及这言语中隐藏的陷阱。我方3辩是个可爱的女生，笑得眉眼弯弯，偷偷凑过来，学长你真厉害。一发言就让江慎之哑口无言了。我神色淡淡，别高兴得太早，这算是诡辩，即便胜了也胜之不武。江慎之做了个安静的手势，教室里顷刻间静了下来。他脸颊像是涂了红色颜料，脸甚至是裸露在外的脖颈全部变得通红。无辜的狗狗眼湿漉漉的，还带着腼腆，面红耳赤却淡定自若。知道学长是4辩后，我特意看了学长高校联合辩论赛里的所有视频。其实在考进 A 大前，我就已经知道学长了，学长大名如雷贯耳，我仰慕已久，能得学长倾慕深感荣幸，我觉得很幸福。结束辩论的铃声响起，教室里掌声、欢呼声、口哨声交杂在一起。我颇为意外看向江慎之，说实话，
看到他那么粗暴拒绝追求者，我对他印象不算好。辩论赛上故意为之，是想让他难堪，没想到被轻松化解。他很强，是个值得尊重的对手，未知全貌，倒是我不应该对他妄下定论。赛后，我随人潮往外走，有人在肩膀处轻轻拍了拍，扭头，江慎之春风得意，眉眼含笑：“叶学长，今晚两系的辩手有聚餐，想邀请您参加，您有空吗？”四目相对，我散漫道：“不了，你们去玩吧。”江慎之一眨不眨瞧着我，梳勾唇一笑，像是烟雨江南蒙蒙细雨中独自在薄雾里泛舟的少年，高冷疏离又惹人遐思。他身子前倾，在耳边低语：“即便是学长您一眼万年，一见钟情的对象相邀，也不想参加这次聚会吗？瞧着人畜无害，竟是匹攻击性极强的狼。这小子忒记仇，怪不得不是同系的学妹学弟来邀我聚餐，原来在这里等我。”我生出几分兴致，眼尾上挑玩味道：“好啊，作为我想亲吻、约会、谈恋爱的对象，自然是有特权的。”我一定准时到。江慎之目光躲闪，一抹红爬上脸颊。学人乱撩拨的是他，纯的一句似是而非的话，就脸红的也是他。我凑过去贴着他的耳，轻轻吐了口气，白玉般的耳朵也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迅速变红。别说，逗弄小学弟还挺好玩。后退一步，拉开两人的距离，我心情不错。小学弟，钓鱼这活太高级，你干不了。说完，扬长而去。晚上的聚餐在一家烤肉店，男男女女10多人，坐了一大桌。江慎之拿着菜单，第一个问的是我：“学长想吃什么？”江神，你怎么不问我想吃什么？周遭全是意味深长的起哄声，我神色淡然。辩论赛上的诡辩，大家不必当真，我倒是不介意，但江神脸皮薄，你们就别打趣他了，都是一点就透。大家很快转移了话题。3打啤酒下肚，所有人迅速热络起来，说话也放开了许多。学长，大学4年你真没谈过恋爱吗？学长，应该有很多人追你吧？学长，要是谈恋爱，你对另一半有什么要求？本来喧闹的包房，在听到几人的连续发问后，渐渐安静了下来。所有人都好奇看向了我，我眼尾上挑，一一看过去，嘴角含笑，都对我这么好奇。那有没有听过好奇害死猫？问多少人在追我的这位同学，你是想插队吗？戴银框眼镜斯斯文文的男生满脸通红，突然站了起来，眼睛直勾勾盯着我。那学长可以让我插队吗？这年头竟还有这种憨货活跃气氛转移话题的话术，他能硬生生让所有人突然噤声。我语气揶揄：追我的人已经从法国排到了巴黎，我要是让你插队，排在第一的人怎么办？大家哈哈大笑。这点小插曲很快抛至脑后，玩得兴起，不愿回校，又找了家 KTV。 最开始还算正常，唱唱歌，玩玩骰子，玩着玩着玩起了真心话大冒险。我运气衰，第一圈就中招了。学长，你选真心话还是大冒险？我笑意不减，年纪大了，缺少一点冒险精神。当然是真心话。学长穿过吗？问问题的是一个高冷御姐范的女生，脸红红的，拿着手机在我面前晃了一眼，上面是个卖贴身衣裤的店补模特。我没想到她一开口就是王炸，差点没跌破眼镜。故作惊讶，瞪大了眼睛，小朋友玩这么大？学长，我们才不是小朋友，你快说到底有没有？包房里有人吹口哨，有人尖叫，大家笑得东倒西歪，个个都很兴奋。接下来问题逐渐离谱，身上哪个部位最敏感？对异性朋友有过幻想吗？游戏的大胆程度让人啧舌。江神，请在现场选一人与你大冒险。不得不说，小学妹小学弟都很会玩，我腮帮子都笑痛了。下一秒听到清朗的男音道：我选叶学长。吃饭时起哄最厉害的男生和江慎之同系，叫冯金春，笑得很邪恶。那就俯卧撑换牌吧，换到红桃 K 几指，
我还没反应过来，江慎之的外套已经补到地上。众人笑得眼睛都眯成了一条线。学长，要委屈你躺下喽，真心话大冒险玩的就是一个放得开。我堂堂学长怎么可能退缩？我躺在衣服上，明明灭灭的光线中，江慎之的脸比煮熟的大虾还要红，结实的手臂撑着身体缓缓下降，眼神交汇，周身的空气中仿佛有一股电流在横冲直撞。俊美非凡的脸愈来愈近，近到可以看清他浓密的睫羽在微微抖动。在同学兴奋的哄笑声中，他唇微张，吸住了我嘴唇上那张牌，鼻尖相贴，鼻息交错缠绵，唇上似乎感受到了一点点下压的温度。我移开视线，不敢看他，许是应景的音乐和迷离的灯光都在蛊惑人心，心跳开始失序。一触即离，江慎之已经吸着牌直起了身子。方片7，继续。哈哈，黑桃，继续。周遭全是打趣调侃的玩笑话，不知是江慎之运气属实不佳，还是有人从中作梗，连换了20来张牌，依然没有找出红桃 K。 又换了7、8张，江慎之脸颊通红，脖颈额角已经有微湿的水光。每次靠近，一股属于他的男性气息拼命往鼻子里钻，脸颊微微发烫。我已经生出悔意，玩得这么出格，穿的又是贴身合体的西裤，容易失了体面。一张牌从头顶飞下来，我条件反射伸手去抓，不小心撞到江慎之撑在身侧的手，他一下子跌倒在我怀里。四周是激烈的惊叫欢呼声，薄薄的衣衫下，我清晰感受到了他蓬勃的心跳。我震惊的瞪大了眼睛，浑身神经绷紧，暧昧的氛围在空气中弥漫开来。偏他撩人不自知，还硬要凑过来贴着耳朵轻语。学长，他像只毛茸茸的大狗，脑袋在脖颈蹭了蹭，甚至还借机偷偷亲了一口。这小子是以为大家都眼瞎不成？我把江慎之的脑袋推开一些，佯装生气。你们这帮坏小子就这么想看学长的热闹？看够了没？看够了哪边凉快哪边待着去。全程起哄最来劲的冯金春故作委屈，学长你偏心，明明悠悠他们闹得最欢，你却只骂我们。女孩都是娇滴滴的玫瑰，有刺才是正常。坏小子精力这么旺盛，要你去给我买瓶水不过分吧？很晚了，大家收拾一下，准备回学校了。身边围着的人都散开了，我推了推江慎之打趣道，江神，还不到40个俯卧撑，至于歇这么久？男生听到了又开始起哄，江神，学长说你弱，是不是学长身上太香，你舍不得起来了？江慎之脸色绯红，漆黑的眸比最浓的夜色还要暗晦，深深瞥了我一眼，复杂的情绪似平静的海面突然卷起了惊天骇浪，却又在一瞬间全部被压制在眼波之下，隐忍克制，纹丝不露。结账出来，一股寒风迎面吹来，酒意都散了不少。我看着江慎之轿车将一行人安排的妥妥当当，不禁感慨这小子不简单。双商在线，做事条理清晰，稳妥靠谱，未来前途无量。江婶，你把我们都赶走，自己一人留下来陪学长，你这是司马昭之心，醉翁之意不在酒。冯金春挤眉弄眼，被江慎之硬推进了副座，撞到头了，车子已经开出去了，他还在耍宝，从车窗探出脑袋，学长，我们下次再约。我淡笑不语，但我知道我和他们不会再有交集。学长住哪？我送你。不用。大学几年，我对这座城市比你熟。东叶的街道冷冷清清，十字路口有个卖红薯的大爷。我径直走过去，麻烦给我2个红薯。江慎之亦步亦趋跟在身后，拿出手机就要付钱。我似笑非笑看了他一眼，递了个红薯给他，不想吃可以拿来暖手。我看你穿的挺少，吃着秘薯。我漫不经心，我不爱吃烤肉，也不喜欢唱歌，更不喜欢人多的活动。你观察我那么久，发现了吗？江慎之不敢置信看着我，脸红的似能滴出血来，结结巴巴欲言又止，好半晌才道，
我以为掩饰得很好，我嘴边嗨着笑，语气轻佻，喜欢我。他眉拧成了一团，怔怔看着我，脸上的血色也在瞬间退得一干二净。我意有所指，这就是和聪明人说话的好处，敛了笑意，认认真真看着他。3天前，我见有男生拿小蛋糕向你表白，我一直以为你恐同。若是辩论赛上那番言论给你造成了困扰，我现在真诚向你道歉。学弟会原谅我，对吗？江慎之死死盯着我，眼眶刹那间变红，湿漉漉的狗狗眼又怒又恨，像是被困多日的凶兽，随时要暴走。他瞪着我，语气冷厉嘲弄，我不原谅又能如何？反正学长下一步就是划清界限，最好是老死不相往来。眼眶越来越红，说着说着眼睛里储满水珠，他恨恨道：学长进退有度，知情识趣，最是温柔无害，大家是真的都喜欢你啊，可学长又可曾将我们谁放在心上？还惦记下次再约的憨货，怎么就没发现他们根本连学长的联系方式都没有？近1.9米的大高个，眼睛红得像只被主人抛弃的狗狗。轻叹一声，我抽了一张手帕纸给他，别哭了。丑，他泪眼朦胧看着我，一把将我推到墙上，一双狗狗眼满是委屈，手下力道却不轻，很是强硬凶狠道：我不管，学长都已经当着这么多人的面向我表白了，说过的话得算数。亲吻、约会、谈恋爱一样都不能少。我眼连半眼，真想和我谈恋爱。江慎之书抬头，眼睛亮得惊人，羞涩点点头，想。我语气轻慢，和我谈恋爱有很多不平等条约，你能接受？他无比认真，能接受。年少一时悸动，轰轰烈烈要奉上自己炙热又纯真的心，可又能维系多久？我意兴阑珊，倒是可以给你一个追我的机会，你若打动了我，我可以和你试试。追我之前，我们约法3章。学长，你说他湿漉漉的狗狗眼，大约看垃圾都情意绵绵，凝视着我的满腔深情，肯定是错觉。我眉眼沉静：1. 不打扰我原本的生活； 2. 微信、电话、约见面，大约都不会有回应； 3. 我不需要任何礼物； 4. 我随时会说停止。届时请好聚好散。江慎之眉轻拧，但还是郑重点了点头。好，我都能做到。天越来越冷，我穿着厚厚的羽绒服，戴着围巾手套，门把手上连续挂了2个月的保温早餐袋没了。江慎之偷偷给我送了2个月早餐，微信、电话、约见面我都没有回应过。虽然才2个月，倒是比所有人都坚持的久。现在大概是坚持不下去了。下午5点多，我有些走神，整理着数据，下意识又拿起手机打开了微信。每日叽叽喳喳几百条消息，连路上看见狗狗打架都要发给我看。今天缺一条信息也没有。明明想让他知难而退，可他真的放弃，又莫名有些失落。整理好最后的数据，手机铃声响了。叶先生，您的奶茶到了，请到门卫室拿一下。不是我下的单，难道是江慎之？出了电梯，远远看见门岗外，江慎之笑意盈盈，正在等我。心漏跳了一拍，我装作若无其事。你怎么来了？他委屈巴巴看着我。学长，你已经63天没有看见我了。我长了几只眼睛，你都快忘了吧？温热的奶茶塞我手里，他哼了一声。学长，我好想你，每次都只能偷摸跑过来看看你。快要放假了，将有1个多月完全看不到学长，这漫长的30多个日夜，我都不知该怎么过。我不管，学长今晚必须陪我吃饭、喝酒、散步，不管做什么都好，反正我得缠着学长。问被1.9米的大高个缠着撒娇是种什么感受？约是江慎之皮相优越，亦或是我正好吃这一套，感觉挺好的。典雅的咖啡馆包房，江慎之非要和我挤在一张凳子上，神神秘秘从背包拿出平板。学长，我给你看个宝贝。话音刚落，包房里幽暗朦胧的灯熄了，整个空间漆黑一片。江慎之半拥着我，大掌附在手背上，裹着我的手，点开桌面上一个小程序，按下确认执行选项。
缠绵深情的音乐流泻而出，漆黑的屏幕，红色线条像划过天际的流星，万千熠熠生辉的星光若隐若现在屏幕上组成了一颗星。细如丝线的红色线条是流动的细细小小的电流，快速交错穿插滚动，又组成了一颗闪烁循环的大爱心。耳边的声音百转千回缠绵排侧，学长，我喜欢你，心跳失了序，想恋爱的情绪鼓鼓胀胀满的都快要溢出来。我张了张嘴想说点什么，江慎之竖起长指压在唇上，学长别开口拒绝，我都明白。灯光重新亮起，他自觉起身坐到了对面，笑意盈盈看着我，早就想和学长表白了。学长喜欢吗？我眼连半眼，学了多久？又反复写了多少次？这小程序我去写都不一定能一次成功。他才读大一，第一学期还没读完，就写出了如此完整、表现力如此出众的小程序，可想而知在背后花了多少功夫。果然什么都瞒不过学长。本来想立天才人设的江慎之轻叹一声，我没向老师请教，自己琢磨了1个多月才开始动手。代码其实没多少行，就是失败了挺多次。牛排上来了，他指了指自己面前的桌面，服务生放下盘子，他手执刀插切了一小片，用叉子插起。学长要吃原汁原味，还是蘸黑椒酱，或者蘸点玫瑰盐？思绪翻滚，原味插了牛排的叉子，伸长手递到嘴边。江慎之眉眼温柔，那学长先尝尝这个，看哪种更适合你的口味。要是2种我都喜欢呢？江慎之灼灼凝着我，无辜的狗狗眼像是坠了漫天星辰，那我能高兴的满地打滚。学长吃过的牛排不知是何等人间美味。放假前夕在校的最后10天，我偶尔回江慎之的微信，他顿时像打了鸡血，变得更来劲了。哭包学弟，学长处对象吗？哭包学弟，癞蛤蟆想吃天鹅肉了。我不。哭包学弟，那好吧，我飞走了。哭包学弟发过来一张图片，上面写着你愿意花0.52元打开这个纸团吗？我发了个0.52元的红包给他。哭包学弟发来一张信，张力拉满，高清的8块腹肌擦边照。你是真不怕被举报？哭包学弟，嘿嘿，我好怕，下次还敢。哭包学弟发过来一张图片，上面写着你愿意花5.2元打开这个纸团吗？我涨价10倍，现在扫黄打黑抓的严，别太气张。哭包学弟发过来一张我宿舍地址的订单截图，是条很贵的皮带订单。哭包学弟洋洋得意表情，上当了吧？我退掉。哭包学弟，这可是学长自己花5.2元买的，既已售出，概不退换。哭包学弟，送皮带可是有用意的，我要学长谢我一声。我不退，就把你微信删了，号码拉黑。哭包学弟，学长我错了，我退还不行吗？理我，再不理我，你的小狗就要哭死了。哭包学弟，一张哭包狗狗的表情包。江慎之为了勾起我的兴趣，发过来的内容都极为有趣。微信越聊越频繁，我诚惶诚恐，想断又舍不得断。知秋，数据出来了吗？我扫了眼电脑屏幕上起伏的线段，没有，估计还要一段时间。导师取了挂在椅子上的外套，你盯着点，出来了发给我。走到门口他站定，笑眯眯看着我，你最近是不是谈恋爱了？每天神采奕奕，不像以前死气沉沉，这样很好。江慎之对我的影响好大，大到老师都看出来了。既然不能与他回应，就不该贪恋他的温暖。等整理好系统数据，已经近晚上10点。我伸了个懒腰，隐约看到窗外有人影闪过，胡一拉开门。江慎之在走廊走来走去。这么冷的天，你怎么过来了？江慎之穿着黑色羽绒面包服，干净清澈的狗狗眼一下亮了。我知道你最近在测新项目。老楼这边太偏了，我来接你。心像是被蜜蜂蒙了一口，木木的有些发酸。我眼连半眼，怎么不进去？我怕打扰你。进来吧，
我整理一下办公室就可以走了。我帮你整理，你饿了吧？他连忙拉开拉链，从内袋里取出一个包裹岩石的塑料袋，今天在西街一家小吃店买的，我觉得很好吃，你可能爱吃。忐忑看着我，递过来的手又缩了回去，不脏的。可能冷了，你会不会觉得我很傻？我打开包裹了一层又一层的卷饼，这么冷的天境还有余温。思绪翻涌，有些漫不经心，确实很傻。江慎之像烈日下的小青苗，霎时蔫了。对不起，他垂头丧气，我只是想你可能会喜欢。眼眶泛红，他委屈挫败极了，又怕我看见，慌忙去整理凌乱的书桌。我沉默不语，这傻小子一腔真心炙热如火，谁又忍心辜负他？凌晨2点，枕头下的手机在震动，是特别联系人的特制铃声。江慎之从梦中惊醒，掏出手机，学长给他发了信息，只有2个字，过来。他蹑手蹑脚拿了羽绒服，合上门，拔腿往外冲。20分钟的路程，只跑了7分钟就到了。他气喘吁吁，满脸焦急。学长，你是不是哪里不舒服？门打开，学长穿着纯白色的翻领开襟家居服，脸色红润，并无异常，还隐隐闻到一股淡淡的酒味。我让到一边，先进来吧。第一次进学长宿舍，江慎之心口像是揣了只兔子。宿舍是双人间，左右两边靠墙的位置各摆了张1.2米的床，整个环境干净整洁。床尾的书桌上有盏小夜灯，小夜灯旁放了瓶小红酒。学长，你喝酒了？我眼连半喝坐在床上，300毫升的样品，不多。也没醉。江慎之结结巴巴，学长想和我说什么？我抬眼看向他，语气很轻，这个点约你见面。你不是都猜到了吗？一颗一颗解开睡衣的纽扣，解到第3颗，手被死死攥住。江慎之桃花唇紧抿，因愤怒脸色血红，脖颈的青筋根根暴起，怒不可遏，厉喝：学长，你把我当成了什么？又把你当成了什么？你既看清了我，又看清了你自己，不要吗？我抬头凝视着他，面色平静，无悲无喜。我特意查了男生和男生之间怎么做，也自行处理过了，我能给你的只有这个，不要就算了。看着学长平静的面容，说不出的悲伤涌上心头，像是无数根针做的钢刷在心尖上反复磨刷，摧心剖肝，不外如是。泪眼像是断了线的珠子，江慎之一把紧紧抱住叶知秋。学长，我好难过，心像是破了个大洞，空荡荡的，好像把整个世界装进去都填不满。我是不是要失去你了？鼻子发酸，眼睛有些湿润，大概黑夜总会让人变得更加脆弱吧。犹豫了片刻，我抱住他的腰，傻小子，从来没有拥有，哪来的失去？为什么？学长，什么？为什么不喜欢我？江慎之声音哽咽，哭得太厉害，泣不成声。叶知秋，我真的好喜欢你。我知道，抽了几张纸帮他擦眼泪，无辜的狗狗眼红彤彤的都肿了。我圈着他的脖子往下拉，直接堵住了看起来非常好亲的唇。虽然特意恶补了过往空白的知识，但实践依然很生疏。江慎之的唇很软，我轻轻贴着，只用舌舔了舔他的唇瓣，试图用亲密接触转移他的情绪。四目相对，他眼睛睁得大大的，目中全是惊诧和意外。网上说的接吻好像不是这样，我这初吻怎么这么好笑？肩膀抖动，我笑场了。江慎之，你好像黑猫警长。他眼神湿漉漉的，又软又乖看着我，什么意思？我笑着摇摇头，不重要。你只穿了条秋裤，就横穿了小半个校园，要不要我借条裤子给你穿？学长，你要赶我回去。他目光幽怨，学长你都亲我了，不负责就是渣男。就当我是渣男吧。深深看了他一眼，我自嘲笑笑，我不想也不愿拥有一段亲密关系。拿起桌上的红酒，忍着那股涩味，连喝了几大口。江慎之，我给你讲个故事吧。从小被娇宠着长大的小姑娘，考上了最好的大学，
入学时接他的学长高大帅气，一来二去，两人谈起了恋爱。大二的国庆节，学长买了机票，邀请小姑娘去他家乡玩。下飞机后，转了火车又转汽车，坐了拖拉机又走了近1个小时山路，才到学长老家。进了村，学长家张灯结彩，处处贴着红喜字。院子里摆了10几桌，办的竟是学长和小姑娘的喜宴。人生地不熟，当晚小姑娘就和学长洞房了。大二下学期，小姑娘休学了，因为她怀孕了。生下孩子后，两人结婚了。可小姑娘一直对当年逼婚一事耿耿于怀，对丈夫和孩子都十分冷淡。丈夫知道她有心结，百般讨好，千依百顺，为哄小姑娘开心。孩子跟她姓，分床多年为表忠心，甚至到医院结扎了。如此过了10几年，小姑娘依然不肯原谅丈夫。她提出离婚，丈夫坚决不同意。孩子大1时，她乳腺癌晚期，时日无多，唯一的遗愿是解除这桩错误的婚姻。此时深爱着小姑娘的丈夫早已变心，有了新欢，即便分居多年，依然不肯离婚。直到小姑娘去世，他依然是他的妻子，心潮起伏。我嗤笑一声，抬眼瞧着江慎之，这小姑娘是我妈妈。爱情就像这世间有鬼，有人信，有人不信。所有人都听过，见过的寥寥无几，胡乱擦去快溢出来的水珠。我扭头看着窗外朦胧的薄光，江慎之，你很好，但我无心也不想谈恋爱。当年我爸爸那么宠他骗来的小姑娘，用尽浑身解数，可最后爱在每一次失望中渐渐消磨，漫漫余生。徒留求而不得的恨，隐忍多年的眼泪随着往事决堤，绵绵不绝，模糊了视线。我一口咬住握拳的手，见我哭，江慎之顿时慌了。他慌忙站起来，学长，别咬，要咬就咬我，手足无措来掰我的嘴。他慌了神，又不敢用力，自然掰不开，便学我道：叶知秋，我要吻你了。他低头，滚烫的唇笨拙印在眼角，轻轻吸吮，一寸寸反复亲吻。清朗的嗓音百转柔回，满是怜惜。叶知秋，别哭了。哭得我心好疼，像是被人剜了一样，源源不断的眼泪怎么都吃不完。他慌得不知该如何是好，把羽绒服的拉链拉开，将人抱在了胸前，声音温柔的似能滴出水来。新换的衣服给你擦，再哭2分钟，就2分钟好不好？我怕你眼睛会不舒服。酣畅淋漓大哭过后，压抑已久的情绪似乎有所好转。棉质的打底衣上布满水渍，我有些不意思，衣服湿了。我给你拿件干净的。站起来想给他找件衣服，手腕被紧紧握住。江慎之神色前所未有的认真。叶知秋，我对你不只是喜欢，我爱你。给我点时间，我会让你接受我，1年、2年、10年，你会看到我的真心和诚意。傻小子，可我最怕的就是你的真心和诚意。若你是玩一玩，我自然陪你玩一玩，可你将炙热纯真的心虔诚奉上，我无法给予回应，只能拒绝。东塞满墙关不住，一只学长爬墙出。这谁取的标题，应景又搞笑。他们说这人是计算机系江慎之，擦肩而过，听见大家都在讨论表白墙上的帖子。我赶紧拿出手机，置顶的帖子上有爆火2个标签，内容是有同学说自己半夜睡不着，无意中拍到的。最顶端是个视频，有录制时间是3天前的凌晨2点。视频不算清晰，但依然可以看出男生个高腿长。在翻宿舍楼的大门时，伸手矫健这哥们半夜出宿舍去干嘛？没穿袜子，外裤穿的还是毛拖，跑得那么急，应该是有急事吧？我没微错，发生了这么大的事，江慎之天天给我发那么多信息，此事却只字未提看评论，大部分人只图一乐，都是带着善意的。可稍一引导，也能让他吃个大亏。视频已经发酵，我凝眉沉思该如何处理。细细小小的男音传进耳朵：学长，我想和你谈谈，
扭头，身后站了个清瘦的男生，厚重刘海盖到了眼睛上，脸色苍白没有血色，是做小蛋糕向江慎之表白的那个男生。我眉眼含笑，我好像并不认识小学弟，你找我是有事吗？他扬起下巴，眼睛里的得意兴奋毫不掩饰，事关江慎之。学长也没空吗？我面无波澜，眨了眨眼睛，无辜反问：江慎之和我有什么关系？他脸色大变，恶狠狠瞪着我，从口袋里拿出几张照片。 KTV 与你亲密互动，天天捣鼓那个破程序，研究资料整整2个月，都快不眠不休了，还要巴巴给你送早餐。那天早上我亲眼看到他从你宿舍出来，你竟然说没关系。你说我要是把这些照片放到表白墙，他们又会如何看待光风霁月的叶学长？还真是来者不善，表白墙的事大概率也是他做的。我故作气愤，脸色铁青看着他，舒勾起唇角笑的张扬。我知道了，你喜欢他吧？那晚我一句头痛，他急匆匆跑过来，又是冷敷，又是帮我洗脚，脸红的跟个熟烂了的柿子般，连多看我一眼都不敢。他与我不过是鞍前马后的舔狗，与你求而不得，只能用这种下作手段。我斜睨着他，轻蔑一笑，你在我眼里不过是跳梁小丑，诸般手段尽管使出来，我保证我勾勾手指就眼巴巴凑过来的人，你这一辈子都得不到。他目眦尽裂，气得指着我的手都在抖，满脸狠厉。叶知秋，我要让你身败名裂。我嗤笑一声，随便，对付偏激的人当然是先逼其发疯。果然不到半小时，办公室的门被人推开了，看见来人我满脸不耐，你来做什么？我和你没什么好说的。他把手里的平板拿给我，屏幕上是表白墙上的视频，下面又加了段音频。那晚我一句头痛，他与我不过是鞍前马后的舔狗，勾勾手指，你这一辈子都得不到。我神色大变，你把录音删掉。他笑得非常得意，学长这是怕了。现在有空和我谈谈江慎之了吧？我板着一张脸，你想谈什么？他目光凶狠，咬牙切齿，我要你在大食堂往他脸上泼汤，让他这个该死的男童舔狗滚远点。我鼓掌嘲讽，精彩，然后你就能乘虚而入了吧？江慎之让你喜欢上，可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跟踪偷拍像是阴沟里的老鼠，你可真恶心。在他的要求下，我给江慎之发了短信，中午一起去大食堂吃个饭，信息几乎是秒回，学长你被盗号了。我瞪着他，信息已经发了，把你的录音删了，回收站也要清空。他抬头上下打量了我一番，语气轻蔑，真不知道他喜欢你什么。垃圾！我嗤笑，那岂不是说明你连垃圾都不如？你说的我会照做，希望你也说话算话，要不然你会知道什么叫能量反噬。合上办公室的门，我打开监控控制器，重新调了角度。这么重要的数据信息监测办公室每一个挂在墙上的大屏幕上都有可视摄像头，不足100屏，又配了8个隐蔽探头。他以为只有他会录音吗？想着中午会发生的事，我看着聊天界面上尾巴起舞的小狗，心口又闷又涩，很是难过。手指停在清空聊天记录的界面上许久，这么好的他，就别再将时间浪费在我这种人身上了吧。中午大食堂人满为患，江慎之笑成了一朵花，要是背后长了尾巴，一定已经欢快摇出了残影。学长你还想吃什么？我去给你买。不用了，我端起清汤喝了一口，不烫，一把泼了过去。啊！有人惊呼，周遭引起一阵轰动，本来喧闹的大食堂像是多米诺牌效应，慢慢的安静了下来，所有人都在往这边看。江慎之强颜欢笑，学长你手滑了。汤汁沾满头发，替右衣，他满身狼藉却不管不顾，直眼眶红红看着我，学长是这个汤不合口味吧？我马上去换一份。我移开视线，一字一句，声音冷冽寒凉，江慎之，游戏结束，请你离我远一点。
说罢，想快步离开食堂。学长，你别走！他追了过后，亦步亦趋跟着，想拉又不敢拉我的手，声音已然带着哭腔，苦苦哀求：学长，是不是我哪里做的不好？我改，我一定改。学长，我要的不多，别赶我走！突然扑通一声巨响，有人尖叫，流血了。我回头，江慎之一脚踩进待整修的排水坑，狠狠摔倒在地，约是伤得不轻，心一抽一抽痛的厉害。见很多人围过去，我凝眉转身离开。下午，江慎之追求大四学长叶知秋，被百般羞辱还能舔上去的帖子火得一塌糊涂。紧接着音频曝光，本来只是该死的同性恋舔狗，活该摔断腿，变成美强学神校草属实惨，喜欢谁不好，喜欢调戏黑莲花学长。长得帅，深情又纯情，是省理科状元，入学就拿了最佳辩手。这样的男神不好好爱惜就算了，竟然还把他当成证明自己魅力的工具人作践。大学4年，我头一次被人骂得这么脏。网上一下子多了无数讨伐我的评论。他最会装了，笑得人畜无害，恶心死了。哪有那么完美的人？拗金贵温润翩翩公子形象。我呸！不争不抢，能拿国奖。温润如玉，可不能帮他夺辩论赛冠军奖杯。大家去查查就知道了。李教授一直是博士生导师，他大3就保研了，才大4，跟李教授做很长时间的项目了吧？这些个愣头青，哪些能说，哪些不能说都不知道。事不宜迟，我把整理好的音频也发了上去。事情再次反转，江神真惨，遇到的都是什么牛马？这是什么蛇鼠一窝的人间惨剧？抱走我的江神！江神这样的天才，男女通吃好吧？江神看看偶一定把你当神一样崇拜爱慕。不到半小时，导师打来了电话。知秋，表白墙上的事是你主导的？为什么？我怔怔盯着电脑屏幕，为什么呢？好一会儿才低低道：老师，他说他爱我，鼻子发酸，我拼命忍住要流出来的泪，连爸爸妈妈都不爱的孩子。他说他爱我，老师长叹一声，苦口婆心。知秋，你什么都好，就是太极端。人活一辈子，结局没有意义，有意义的是生命的过程。这世间的爱此消彼长，叶老那么疼你，你却如此糟践自己。哎，表白赌的帖子我已经让人删了，你自己好好想想吧。砰！江慎之极其暴力，一脚把衣柜门踹得稀烂。他眼睛充血骨的浑圆，翻出一条内裤。你拿我牙刷漱口，偷我内裤，跟踪偷拍，以为我都不知道吗？早知道背你去医务室会被疯子缠上，你死在操场上我都不会多看你一眼。4人宿舍门窗紧闭，江慎之脸色十分可怕，怒气冲冲把书桌上的东西全部扫到地。冯金春和他关系最好，一把拉住他的手。慎之，这么说有点过分了，你冷静点，打人可是要被处分的。清瘦的男生被吓得堪瑟发抖，害怕的躲在另一个舍友背后。反唇相讥，已经晚替，军训时那么多人，谁让你挺身而出？我这个疯子就要恶心你！他死死盯着江慎之，我发出来的音频是截取过的，现场只有2人。那你猜完整版的音频是谁发出来的？眼睛鼓得浑圆，他突然神经兮兮，哈哈大笑起来。叶知秋明明什么都知道，却任由事情发酵，他是在用这种方式让你知难而退，甚至不惜毁坏自己的名声。他到底是有多讨厌你？他笑得癫狂，笑得眼泪都出来了，一字一句森冷嘲弄，辜负真心的人，最后也会痛失所爱。哈哈哈哈！叶知秋他永远不会爱你。学长，开开门，求求你不要躲我好不好？江慎之喝得烂醉，趴在门上哭得像个孩子。学校禁酒，但和门禁这条校规一样，只要不是太离谱，一般不会有处罚。表白墙上就是这兄弟吧？我这是见着活的恋爱脑了。新生入学这么能折腾，还是作业太少？冯金春左右陪笑道歉，对不起扰了各位学长的清静，
我马上把这傻货拖走。叶知秋失联了，江慎之找到他的导师，才知道他在办出国留学手续。李教授是信息技术领域的大佬，他是博士生导师，这些年也只带了叶知秋一个大三就保研了的硕士生。面前的学生面色憔悴，神情萎靡不振。他叹了口气：“你叫江慎之？江便之你认识吗？”听到学长要出国的消息，江慎之整个人像是在冬日掉进了冰窟窿，失魂落魄，泪眼朦胧。是我舅舅。李教授顿时来了兴趣，要不要读我的研究生？信息管理和计算机差不多吗？你报我的研究生？也算是知秋的师弟了。江慎之强行打起精神，谢教授厚爱，研究生一事我暂时还未思考过。教授，学长他是突然决定要出国的吗？多好的苗子！李教授惋惜看着他，这次的交换生去的是 A 国 C 大。知秋他爸爸是 C 大的教授，之前他已经准备放弃了，不知怎么又改了主意，是因为他才决定出国的吗？江慎之魂不守舍往外走，走着走着呵呵笑了起来，笑着笑着眼泪源源不断往下落，时光如白驹过隙，转眼间2年时光匆匆溜走。天气晴朗，阳光正好，林间绿道上，江慎之和冯金春并肩而行，2年就拿了所有学分，又轻松通过毕设，不愧是我们这一届。当之无愧的江神冯金春感慨一声：“真好，我毕业时就没人和我抢优秀毕业生了。”江慎之白了他一眼。冯金春嬉皮笑脸：“真的，听说你要出国，大家都轻松了不少。慎之，你太卷了。”他感叹一声：“学业本来就不轻松，你像停不下来的陀螺。”对比之下，我们很无能。冯金春沉默了片刻，语气低沉：“兄弟一场。其实我不明白，你为什么对叶学长有这么深的执念？叶学长是很好，但你也很优秀，那么多人前仆后继追你，你却念着一个无心之人，自寻烦恼，自讨苦吃。现在又要因他远渡重洋，何苦？”江慎之淡淡道：“你看到的只是单方面我为追求他而付出的努力，作为你的朋友，你在为我打抱不平。但你要知道，这世上不是所有爱都能等来回应。我为了与他相配，所付出的一切皆是心甘情愿，与他无关，并不能因此就苛责他。他平铺直叙，事实上，我喜欢他已经5年了。年少时遇到太过惊艳的他，自此他是沧海碧波，他是巫山霞彩，其他人都成了退而求其次的将就。”冯金春惊讶看着他。江慎之望着远方的天，声音很轻：“我妈妈在18岁时生下我，她有先天性心脏病，家里经常穷得揭不开锅。在我6岁时，她去世了。我7岁时，爸爸再婚，带着2婚老婆在城里生活。我和爷爷奶奶住在村里。读初3时，爸爸不知哪来的钱，在省会城市买了房子，他把我接到了身边。继母为人刻薄侍分，日子过得并不好。第一次遇到学长是在公交车上，我的公交车卡没钱了。你能想象一个农村长大的孩子在学校被人排挤，在家里吃不饱睡不好，在公交车上发现没钱付车费的那种窘迫吗？”江慎之目光悠远，带着怀念：“那是我第一次遇到学长，容貌仪态极其出众，是鹤立鸡群一般的存在。他自始至终没有和我说过话，只和司机说多少钱，我帮小朋友投个币。到站下车后，又给我塞了1把零钱，一言不发，转身离去。我数了数，足足有36元，那是我第一次拥有这么多钱。”冯金春眉轻拧，想安慰，又不知该如何开口。江慎之朝他笑笑：“我在学校见过学长2次，多番打听，才知道他是重点班班主任叶老师的儿子。初3第2学期，我进了重点班，可惜之后几个月，我再也没有见过他。叶老师课讲得很好，但从未说起过自己的私事。我第2次见学长是在中考那天，他眼睛微眯，声音变得很沉。中考那天，我的闹钟没响，赶到学校时，离开考还有10分钟。
所有学生都进了考场，只有我怎么都通不过安检。安检门上的红灯不停闪烁，发出警报。安检员拿着检测枪，每次检查到臀部就开始报警。江慎之自嘲笑笑，我不是什么天选之子，当时已经头脑一片空白，方寸大乱，除了哭什么都做不了。我不知道他怎么会在学校，他朝我飞奔来的样子，我这一辈子都忘不了。他满脸严肃，当着众人的面一寸寸从背脊往下摸，反复摸了数次，在松紧裤腰里摸出了一根针。冯金春吃惊打断他，中考这么大的事，你的闹钟怎么会突然出故障？那根针又是怎么回事？有人要害你？江慎之语气稍冷，谁知道呢？我爸说是意外。他看向冯金春，表白墙上我是众人口中行走的恋爱脑，大约是家学渊源吧。我妈好好的大房子不住，年纪轻轻书也不读了，学别人私奔。我舅舅母胎单身，暗恋一个有夫之妇多年。我为学长远渡重洋，倒也不稀奇。冯金春满脸惊讶，故作夸张，摸了摸额上并不存在的汗水。咱们家还有这种八父？你今天一股脑说了，过后不会杀人灭口吧？江慎之被逗笑了。还有更离谱的没和你说。冯金春满脸求知欲的看着他，难得江神心情不错，说来听听。江慎之敛了笑，中考完，我第一次见到舅舅，才知道沈慧的房子是外婆他们出钱买的。我爸心安理得住着王妻娘家买的房子，还纵容恶妇搓磨王妻留下的孩子。高中3年我搬出来了，也是那3年我才发现天高地广，世界有万般精彩。他拍了拍冯金春的肩膀，加油吧小春子，我要去找学长了。别叫小春子行不行？真的难听。冯金春呜呼一声，正色道，这么多年的念想，那就祝你此去得偿所愿。江慎之像是被定身符定在了原处，愣愣盯着前方，手里的荣誉证书掉了都没发现。你怎么了？这么夸张，是看见鬼了？冯金春口无遮拦，扭头一看，叶学长。江慎之有想过，要是再次见到叶知秋，他会怎么样？他曾经想过，他要功成名就，声名远播，他要坐在高台之上，受万人膜拜，他要他高攀不起，再弃如敝屣，就如他当初那般决绝的选择离开。可真的再次重逢，身体里的每一滴血液，每一个细胞都在激动呐喊，催促着他靠近，去拥抱、亲吻、占有。江慎之不动声色捡起地上的证书，就如辩论会上那般从容淡定，深深凝着叶知秋，笑得轻慢，学长好久不见。